比穿了雨衣之后，他就不敢动了。你看他现在都不动，平常是很活泼好动的哦。现在有人在叫他，他只有能用眼神跟一种感觉。好，我们要把他帽子拿掉，大家看看他活泼的一面。好，我把他上，把帽子拿掉。哎，我这边动啊动，这边。好可爱哦！好，现在我们再把帽子戴起来，看会有什么样惊人的变化。快速版，爱之味寒天流。有听出？好可爱哦，好像古代人哦。小 B， 跟镜头招手，Hello。好可爱哦。好 ，over 咯 ，over。